在2017年成立的美术馆，一直很想要来，因为疫情的关系，一直没有办法前往。这次就赶快手刀进行预约，还好给我约到了。美术馆里面有600多幅作品，还有很可爱的小房间，里面有草间弥生本人在唱歌哦。离车站有一段距离，建议抓15分钟左右，才不会走得太赶哦。它还有一个美术馆在松本，跟东京比起来，东京小好多哦。2楼跟3楼有很多不能拍的作品，都是可能30-40年前他做的作品，我觉得还蛮震撼的。顶楼有一个大型作品，最后在1楼的贩卖部买了糖果跟丝巾。